我希望能够在11点左右能够，我们把第一轮结束，所以我接着就请邱永哲老师发言。许大法官，在座各位语坛人，还有在座各位先进，大家好。那今天很高兴来语坛这个题目哈，最后一位，那我负有必须在11点以前结束的任务，所以我就尽量简短啊。那阳光网的问题的核心其实很简单，就是国家的机关它对外的一个 accountability 的问题啊，客责性啊，它要如何做到的问题。那司法机关包括法院以及检察系统，那如果更广义的来讲的话，当然也包括律师啊。那怎么样在整个司法的制度可以对外的让人民觉得说它是一个可以被客责的一个制度哈、啊，可能是这个阳光网它这个问题的一个最关键的地方。那所以呢，虽然司改会它首先这个丢出这个阳光网之后，引发了非常大的一个风波哈、啊。不过我还是必须要给予肯定，就是说，如果不是司改会做这件事情哈、啊，可能这个问题它的一个重要性也许还要再等个几年才会被浮现出来哈、啊。那所以虽然它引发了很多后续的一些争议，但是如果不是它开了这个头，那我想这个问题可能我们没有今天没有机会坐在这边来谈论哈。那当然它背后还有很多问题需要一一的来进一步去厘清哈。不过就是说简单讲它是很重要的啦。好，那刚刚几位发言里头有提到反对的理由，那我先从反对的理由这边来开始谈起哈。反对的理由包括刚刚这个主任检察官提到的哈，就是说他对于想要达成的这个监督目的上来讲，他可能是一方面是不必要的，另外一方面可能是不充分的。不必要的意思就是说所提供出来的资讯本身是没有办法吻合他所要监督的目的。那不充分的意思是说他所提供出来这些资讯本身对于我们想要所要监督的那个事其实是没有办法达成，就是说他不够充分到让我们去进行这个监督。那刚刚孙法官也有提到说这个资讯提出来之后，它可能会变成是一个懒人包哈，肉搜的一个懒人包。那甚至刚刚这个主任检察官有提到，很可能会让这个司法黄牛哈、哦、等等的这样的一个问题，会越来越严重哈、哦。但是这些反对的理由总括一句听起来哈、哦，比较像是什么呢？比较像是说因为人民还不信赖司法，所以我们现在提供这些资讯出去之后会被滥用，所以反过来司法也不相信人民，因为人民不相信司法，所以司法觉得说要提供这些基本资料出去的时候也很害怕说这个资料会被滥用。那这种互相不信任的结果其实就是造成今天这个僵局的问题的根源。但是如果我们回头去问说到底这些资讯在法律上面定位应该是什么，是不是像是法官们或者说检察官们所主张的说这些是属于个人的资料，这件事情上面来看，我觉得这个应该是可以来讨论，进一步来讨论。那刚刚各位里头发言的各位里头有提到说个人资料保护法也好，或者是说大法官曾经做过的解释对于一个个人资讯隐私权的一个范围，那我必须要说一下，就是台湾其实虽然是一个民主国家，那我们也有两部法律，一部法律叫个人资料保护法，另外一部法律叫做政府资讯公开法。那当然它跟民主国家里头它所要彰显的一个最根本原则，什么样的原则呢？就是说政府它应该是越透明越好，它能够让人家来监督，所以才需要政府资讯公开。那个人呢，就是说在这个国家所治理底下的个人，其实他应该是主权者，他应该是这个国家的主人。那这个主人的他应该越隐私越好，越不要让国家可以这个任意的去介入越好，所以我们有个人资料保护法。那本来我们有这两部法律看起来也跟这个民主国家这个基本原则是吻合的，但很不幸的就是说我们空有这两部法律，但是在他的实际的规定底下，我们会经常发现政府其实是有了政府资讯公开法反而越来越不公开，因为往往你要去跟他要很多的资料的时候，他却依政府资讯公开法里头例外不公开的那些条款来告诉你说这些东西不能公开，那个东西牵涉到我们这个公共机关里头的某人的个人隐私，所以我们不公开。好，
那反而是个人的资料在个人资料保护法底下呢，他却可以很恣意的让公务机关他在收集的时候非常容易，甚至他们在互相分享的时候也非常容易哈。上个礼拜二才刚刚通过的这个个资法的修法哈，各位如果有注意的话，你会发现哦，真的是令人这个叹为观止啊哈。本来我们有一个公务机关他资料收集的一个界限，就是每一个公务机关他如果是为了某一个特定目的收集的话，理论上他只能够用在这个特定目的范围内啊。那不同的机关也有不同的法律授权，让他可以去收集个资。可是你不能够互相去使用，就是你如果 A 机关收集的东西你不能够说哎，那 B 机关他为了另外一个目的想要用我就给他用，本来是有一个这样一个防火墙的，但是这一次的修法他却把这个防火墙给拿掉了。他怎么样拿掉？他说如果你为了要协助其他公务机关 来这个执行他的公务的话，你也可以提供给他。所以本来你是 A 机关收集 A 目的的东西可以，这只能够用在 A 机关里头，现在协助 B 机关你也可以说啊，那我就给他用。那这样的话其实公务机关在个人的资料的这个掌握上是非常非常的巨大的。好，所以我刚刚提出来一个荒谬性就在于说，虽然我们有个人资料保护法，虽然我们有政府资讯公开法，但是它其实对于我们要让政府越来越公开越透明的这个目的，让个人的隐私可以获得确保目的，其实却是相互违背的。那为什么我提这个东西跟我们今天谈的阳光网有什么关系，在于说有一个核心的问题，就是到底公务人员他在执行公务上可不可以主张个人资讯隐私的问题。到底公务机关就是这个所谓的 public employee， 他在执行公务的时候可不可以蒙面来执行，就是戴着一个面具，法官在法庭上都会戴着一个面具。那警察在路上在执行公务的时候，比如说他在执行这个集会游行的时候，可不可以戴着丝袜就是好像这个犯人要抢劫一样，戴着丝袜不让你看到说他长什么样子。所以公民如果要录影存证的时候，他说你违反我的个资，你不能够录影，可不可以这样子。那这里头的关键的核心就在于说，当我们讲说法官他在执行公务上面的姓名，他的经历就跟他职务有关的经历，以及他之所以有办法就任这个位置，他所需要符合的资格是什么，这些资讯如果他说他可以主张这是个人资料保护法所保障的个人资讯隐私的话，那我相信我们今天可能不会知道我们的总统叫什么名字了，因为总统是谁不知道，因为那是他的个人隐私，他有什么样的经历。当然大家可以说那是因为民选的关系，所以民选的过程他需要对外公开，但是如果问题的核心是在于说国家的公务部门他执行的公权力，享有公权力就应该对外能够让人民来克责的话，那其实这些最基本的资料，不管你今天觉得他会不会拿来被滥用，因为我知道他是某一期的人，所以 我可以去当司法皇爷，那这些如果是一个最基本的克责所需要使用的这个基本资料的话，那我相信这个资料本来就应该是对外公开的。那过去司法黄牛也就是因为那些资料不公开嘛，所以当我拿到这些资料的时候，我才可以去跟人家 sale 说我拿到一个你不知道的资讯。当这些资料都是普遍公开的时候，其实这也没有什么司法黄牛不黄牛的问题，因为大家都知道嘛。那至于说孙法官担心说他作为一个人权法官的资料这个 会被他的这个当事人拿来这个指责他，我想这个应该也不用太担心了，因为孙法官既然敢在这个报纸媒体上投书以他的名字来讲说这个一些意见的时候，我相信这些资料本来就已经可以被这个大家来这个使用来加以公平了。所以我想这样子的一些资讯的公开基本上应该是不会是这个造成这个我们前面提到一些顾虑的。不过阳光网里头所提供的某一些资料本身它的适当性是不是真的没有问题，那我个人也是觉得说是有一些讨论的空间了。那最主要的是几个点，第一个是有关这个公开连接的部分。公开连接它当然是连接到 Google， 就是说 你就算不放在阳光网上面，大家还是可以去 search 到。但是放了公开连接它当然也代表了一个宣示的意义，就是说大家提醒大家你可以上去那边找了。那这个是不是有办法促进我们在所谓对于监督整个司法制度上面有注意，我个人是的确会有一些疑问，就是说这样的一个放上这样的连结是不是恰当，放上连结不如放什么好的，不如放上过去做了哪一些判决，这些判决其实都在网络上可以找得到，
都可以找得到哈。那像是律师的部分，甚至有律评网，如果大家这个在座可能大家这个司法人应该知道，说有一个律评网哈，律评网就是说把律师哈到底办过哪些案件，承办的案件类型是属于民事的案件、刑事的案件，还是公法、行政法的案件哈？那他的胜率有多高哈？败率有多高哈？他的案子都是被哪些法官所承办哈？那他在对照哪一些律师的时候，他的这个胜率有多高，败率有多高？这些都已经是可以公开查阅的资料哈。所以虽然我刚刚说的这个公开连接可能不是很恰当，但是如果连接到这样的一个资讯上面的话，其实可能会比较好一点点哈。我当然也不是说它完全没有问题哈，因为有时候我们透过这种公开资料的汇整之后所呈现出来的一个图像哈，可能也不竟然可以完全的就代表这个人他本身的一个能力哈。好，所以我刚刚提出来的建议只是说，如果你要放公开连接的话，它倒不如说你放上一些判决的资料呢。让这个一般的人可以更了解说这位法官或者说这个检察官他过去他所承办的案件或者说陈审的案件里头是不是有什么样的问题哈。那最后一个我提出来我认为可能比较会有一点问题的是那个照片的问题啊，因为现在这个阳光网里头都是没有照片的，只有那个有些是放漫画的哈。那漫画那当然就是比较卡通性的这种呈现啊，那里头有一些大家听过的一些争议，就是说把有一些女法官或者说女检的这个图像嘛，变成是暴露某个这个动漫少女这样子哈，那这可能的确是不那么的恰当哈。那与其放这些漫画或者是放上问号哈，那是不是要考虑说，那要么就不放哈，要么就是放上由这个公务机关，就是由司法院自己或者说由法务部自己所公开的一个这样的一个正式的资料哈。那当然在比较法官跟检察官的这个部分来讲的话，公开法官的照片我个人认为是比较没有问题的哈。那公开检察官的照片这边可能会有一些就是在执法上面是不是恰当的问题啊，因为有时候执法人员他为了在某些秘密的行动上面不愿意被这个当事人了解啊，或者说会对潜在这个嫌疑犯让他知道哈，那这个有保护那个执法人员的这个目的在哈，也许在这个特殊的意义底下，他才有说那照片或许可以不需要公开的理由，否则的话，可能在一般的情况的话，照片的公开对于我们了解这个我们的整个国家的司法体制里头到底是什么样的人啊在进行时，我认为是应该是可以有助于提升大家的这个信任的哈。那11点哈已经要到，那虽然我还有应该还有几分钟，不过我就先在这边打住，谢谢。谢谢邱老师，他提供了很重要的资讯。对我而言，特别是立法院竟然修法把这种目的设定的这个防火墙删掉，这让我非常的惊讶。这个资讯我是不知道的，因为其实目的和这个资讯的连结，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限制。纵然你说，那你查过了，你那里还不是有我的一些资料，但是就是不可以混用，这个在大法官的解释里面也说得非常清楚。但是为什么我们的立法机关，我们的行使行政权的人，在这个地方却完全不同的思索，这就是一个根本的问题所在。那么刚刚有提到，我现在想先请问一下，有没有人是想要休息一下的？因为我很希望今天也能够大家有比较多的时间可以讨论。要休息还是要继续？继续啊，好，那我就再说几句。关于刚刚这个吴老师跟这个邱老师都提到法官跟检察官的反应啊，使得将来大家都会注意这件事情。这就是它的效果啊，变得让这个效果非常的好。这也是我一开始在讲，等到你们回头去想的时候，大家回头去想的时候就会知道自己过去的反应到底是怎么回事。如果真的是不要阳光的人，那应该会很后悔才对吧。那么当然不应该是这样啊。那么这个事件就司改会来说，我想刚刚这个许副厅长有提到说他们需要有更多的资讯。
那么基本上就是我想起我在还没有到司法院任职之前，那时候其实就开始要建立这个法官评鉴，对，已经开始了。有一个同事问我说好像是某个组织吧，想要推荐我去当评鉴委员，我拒绝。我的理由是什么？我说我没有一天从事过实务工作，你以为我知道如何去评鉴他们吗？因为你没有在那个圈圈里面行走，你不知道有多少门道，去极有可能就是背书而已，你不会知道真正的门道。那么当司法阳光网让我知道之后，我想法官检察官应该偷笑才对啊，看起来这批人就是不知道如何监督我们了，才会做这样。结果他们不是，他们竟然不是偷笑，这就是我失望的地方。只有他们自己才真的知道应该如何监督他们自己，他们是知道的。这就是为什么我说司法院主动的出来要处理这件事情是对的，而且这才是应该的，他们应该自己去把这个制度建立起来，然后自己去先，他们当然我们也可以想见他们一定以也要保护自己的角度来做的，那这个时候就需要其他的人来说，那从我的角度，我你这样子根本我看不见啊，哦，你说你这个玻璃，玻璃明明是雾玻璃啊，根本不是很清澈的玻璃，其实是看不到，你以为弄个玻璃就可以吗？也不是哪一种玻璃都可以接受的，是不是？那我记得吴老师他写过一篇文章提到德国联邦最高法联邦宪法法院，好像提到是说在那个 Schloss 在那个公园那个叫什么宫廷里面，但是我记得那张照片是不对的，因为其实它真正的是在旁边的建筑。德国联邦宪法法院，我在2004年第一次去造访的时候就很惊讶，它完全是玻璃透明的。所以司法机关要在一个透明的建筑里面工作，这已经是上个世纪就已经确认的事情了，啊。那如果从这一点来说我们的落后，那真的是比较起来是很清楚的。好，我在想如果司法院能够自己开始来做这件事情，并且有诚意的做我们希望能够展现诚意，而不是第一个时间是想到说我如何保护我自己，对自己的最好的保护我觉得永远是透明，我都已经透明了，你哪里需要偷窥，人家就不会有兴趣再去看你了。最好的办法就是让自己透明。那么我想我们先开放好不好，先开放，我想说不定今天来的这个各位来宾都有很多意见要提出来。好，先第一位，然后第二位，第三位，先这样。主席，各位现场的律师，还有各位长官，我是一位学校的退休主任。其实我今天收获很多，我只是想要站在一个老百姓的立场来反映，就是今天为什么会有司法阳光网这个争议，在我认为就是因为民间跟政府之间的一个不平衡，人民等太久了，真的已经看不下去了，甚至想要冰的。那我很感谢说现场有这么多那个代表，政府的代表可以过来。那我自己也在学校服务，我真的被许大法官感动，因为他讲说他今天听到这样他很失望，因为他听到当司法人变成当事人的时候，大家就这么害怕吗？那因为我只是想要反映，就是说我不是学司法的，学法律的都是我们社会上最优秀的，可是为什么这个不平衡，就是因为我们已经有一些企业家甚至都已经放弃台湾的国籍，因为司法不公跑到新加坡，我不要讲名字，
甚至还有一些外资因为台湾的司法不公不愿意投资台湾，难道我们要看着我们的孩子未来去别的国家当外劳吗？所以这个影响是非常的大的。那法律我不懂，可是人权我懂。如果在座每一个人，当你在做每一件事情的时候，有人说人权就像空气，当你在思考的时候，你先把你自己的鼻子捂起来，不要呼吸，你就可以体会当事人的感动，当事人的痛苦。因为我的家人曾经也被司法迫害了20年，那时候我才会去关心我们的司法出了什么问题。那我引用许大法官的一句话，人民的两大痛苦，一个就是法，一个就是税。请问在座的长官，你们曾经去了解过我们现在行政法院带给人民的痛苦吗？在税务案件里面，人民的胜诉率只有6%，等于是人民的痛苦有94%啊。你可以把你的鼻子捂住不要呼吸，忍耐这94%的痛苦吗？我觉得就是一个将心比心。哦，那我觉得刚刚那个许大法官讲的，希望司法院能够展现这样的诚意，让老百姓看看，因为真的连政党轮替都没有办法改变我们的国家，真的只有靠在座的学者跟专家。我就说以上的呼吁，谢谢。我想发言是不是在几分钟？三分钟内还有一点。来，徐大哥。许大法官，各位理谈人，各位贵宾，大家好，我是法官协会秘书长许承洲。那我想要先说明一下，就是法官协会作为一个法官的一个团体社团，对于这件事情的立场。那事实上，在这个阳光网这个争议出现之后，其实我们也法官内部有非常多的讨论。那我们法官协会或许不能够代表所有的法官啊，但是我们的会员有400多位，那在2000位的法官里面也算占了大多数。那我们12月4号里监事会议决议，我们事实上我们的决议是说希望就是我们并不是完全反对就是法官个人资料在适当的范围内做一个正确的公开，我们是反对司法阳光网它真这个有关登载法官惩戒的这些负面资讯。还有它的新闻连结，还有这个未来可能增加的留言功能这个部分。那另外，我们也希望司法院能够研究能不能建立有法官正确资讯的网页，来公开没有争议的基本资料，还有法官同意公开的资讯。事实上，这是法官协会就是作为一个法官的一个中间的一个社团的我们的声音。那为什么我们要反对司法阳光网里面有关惩戒的资讯呢？我想要先从这一点来说明。大家或许会说，这个惩戒你就是有被惩戒的事实，那这个也是大家找得到的资料，为什么你要反对？我觉得我们要先想想看说，第一个，这个惩戒对于这个我们监督司法有没有一个正确合理的一个功能？我觉得未必。比如说我的好朋友钱建荣法官，他是听说他被说是最有良心的法官，可是呢他的惩戒资料也不少哦，那有可能是因为他非常上诉的件数最多。那非常上诉件数是说，有可能是这个法官不认真，做人都违背法令的判决，但是也有可能是因为呢，他想要挑战上级审而被人家飞上了。那第二种可能性是说，这个惩戒目的本来他是希望能够把人民跟国家、法官跟国家之间的特任关系维系在合理的范围之内。那这个人民都有被遗忘权，那法官同样也有一样的权利。或许他只是判决迟交原本，因为他想要写一个很好的事件申请，他被了惩戒。那这个把它放在阳光网，大家把它连接到个案的审理，这个有必要吗？我认为没有必要。第二点就是有关那个新闻留言功能，大家知道吗？我认真的去查过这个所有法官的这个新闻连接，你知道事实上谁被连接最多？事实上是一个法院的行政庭长被连接最多。比如说许旭胜庭长，他如果之前在台中高分院，他担任行政庭长，事实上所有案件都是他出来发言，大家看不到这个法官的陈审是名字是谁，但都知道是许旭胜法官出来讲这个案子。那我觉得这个功能没有意义嘛？那再来就是说，很多新闻连接它事实上，它连接到一些个人的部落格，它充满了谩骂功能。那这个地方我觉得对于一个司法信任的维系并没有帮助。那我的时间到了，我想待会如果还有机会，我再做补充的发言，谢谢。
再来是陈明明副理事长。等一下还有网友的意见，如果有时间的话，我也可以转述。感谢各位长官、各位老师，然后我是亚盛法律事务所的黄光。三分钟的话，我只能说几点。我们现在这边讨论是法律上面的应然，就是说应不应该公开。只是我最会觉得说，讨论有时候对现实的实人不会有什么具体的影响。比如说，现在我只要找两个人，我一天之内可以复制阳光网上面所有的资讯，然后我做的你不到 EMBA 档案，一次有档，随便贴在网上给人家分享。所以某程度上来说，我们在这边讨论说，我们之后应不应该公开，对于实际上可能不一定会有影响啊。就像我们之前做了一个之前有人做了一个月顶 APP， 那个也是一个很简单的做法，这样一下就做出来了，对。所以，而且只要公开这些资讯之后，大家要怎么要有心人是在做奖惩记录，在做新闻联系，我觉得都是很容易的事情。所以，就像，所以会变成说，可连接到判决，像邱老师所做的连接到判决的话，大概也做得出来。只是就像那个，吴老师讲的，要对于不起诉书可能就做不到，因为连接那边没办法做，然后正主检察官的资讯就没办法公开了。而且这些东西如果直接放在外国网站上面的话，我们要去家属问，要去把它记，几乎都是不可能的事情。除非我们有办法像 FBI 这派台直升机去澳洲把那个图片字幕器查掉一样。所以就是说，从阴暗面讨论要抓死人不是很困难，所以我会觉得是要讨论比较实然的事情。然后再来是，如果假设我回到比较阴暗那边来讲的话，司法官毕竟和一般公务员不同啦，他在地位上会比较政务官或公务人员的高阶主管，所以财产申报才会强制要求说要让司法官去申报薪资。当然比较厉害的人就会利用白手套啦或亲友的人来处理这种事情，只是我们不会这样觉得说那么司法官公开那边申报财产就是不必要的事情。然后至于说不公开姓名的理由，说是怕被关说，这一点我会觉得是像最高法院当初的意见一样啦，因为最高法院也是当初说怕被官说，所以我们才要保密分案之类的。只是但基层有500多个法官就是反对这个事情，而且像刚刚有人提到，就是黄牛就是因为比一般人有更多的能力，所以今天就算没有阳光网，我们要说避免官说，所以不公开姓名，我会觉得这个理由说不太过去。然后还有一个是说，如果所有的改革都要修法才能取得正当性的话，那社会运动不就没有意义了吗？例如说太阳花运动，就是因为在立法院不作为，或者说福茂早就过了的情况下面，它会有这样的事情，所以我会觉得是说。正是因为今天司法院什么样的事情都不做，所以我会觉得说司法院没有什么资格说要阳光网全部下架，或者是全部下架，我觉得这样说不太过去。而且如果是级别与学历无关于审判的话，我觉得未必进来，因为大家真的很在乎这件事情。对，像是司法官口试，或者是说，律师转任司法官的时候，姓名、学历、经历这些都会公开。然后司法官口试有家访，这个我就更不用提了。如果这个是没有关系的话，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所以我会觉得是言过其实啊。然后再来是说，只要公开发表意见被评论在所难免，就刚刚审判官提到的，我自己以前写过像是死刑或者是说医疗的，死刑了就被直接打到事务所提款，医疗被全国医师工会贴到他们网站上面去骂，所以我会觉得是这个在所难免，但言论自由就是会有这种现象，我们如果因为这种现象去反对言论自由，我并不觉得是这种健康的事情。主持人许大法官，各位语坛的贵宾，各位在场的贵宾跟先进，大家早安哈。我是永社的副理事长陈耀祥哈，也是法学会的监事。那首先非常感谢各位今天的参与哈。我们当初为什么会想到这个办这场座谈会，就是司法阳光网这个争议出现以后呢，我们像法务部也好，司法院也好，都办了非常多的要准备办活动。那么觉得呢？作为一个法学专业团体，作为一个公民团体，对这个案子呢，不能不有一定的表现意见的机会。而且我相信很多人民对这个案子也会很关心，所以我们基本上来讲的话，后来就是有今天这个座谈会的举办啊。那今天大家在谈那个司法阳光网这个部分呢，其实我开始一听到这个司改会这个东西呢，我觉得这个没有什么好大惊小怪的哈，因为为什么？基本上我太太是法官，而且当庭长哈。那我是那个法官的眷属，那其实司法官我看一下，那内容没有什么东西啊。其实对法官来讲，最重要的是什么？最重要的是财产申报。我们法官是在强制财产申报的。那我本身是利害关系人，我才因为我配偶，所以我的财产必须申报。其实我觉得这个议题，刚才我们邱教授这边有提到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点，这个是一种所谓苛责的角度去思考这个问题，就是透明、苛责。参与，这个是我们现在民主国家，不管是行政权、立法权、司法权，都必须去注意的问题。
那其实坦白讲，像这种资讯公开这个部分呢，本来我们政府资讯公开就有规定，司法很早就应该去做的这个问题。我们现在很多东西在推的部门都是在行政部门，那基本上来讲，对政府资讯公开，大家都知道以公开为原则，以不公开为例外。可是呢，坦白讲，我们在这个司法机关这一部分哈，在法院还有在检察机关这个部分，其实做的会比较少一点，也比较晚一点。所以司改会这个做法，我基本上来讲，认为这个其实没有那么严重。反而我是觉得哈，这是一个制度性的问题，就是说所有国家公权力的机关是不能回避人民的监督跟苛责的。那我就认为说，与其大家我们刚才也有讲这个法官协会的代表这边所提的，与其让公民团体觉得公民团体这样的监督方式有点不妥当的话，我认为包括司法院法务部应该自己来做，好好做好。而且我就认为是一个机制，是一个制度的问题，因为你自己可以形成一个所谓我怎么公开，我怎么机制公开。而且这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叫做公民参与，在民主社会里面，公民社会就是监督国家非常重要的一个独立力量。所以我们有立法院，我们有国会议员，可是一样国会议员也有可能会滥用权力的问题。所以我们另外参加一个团体叫公民监督国会联盟。为什么？因为你立法如果没立好，就像我们刚才讲各执法，你行政跟司法就怎么执法，还是一样没有办法弄很好。所以我是认为，就是说我们今天办这个座谈会，就是要让整个事情摊在阳光下来谈。而我们呼吁也希望啊，检警不是检警，就司法院跟检察官这边这个法务部这边呢，好好去把这个事情做好。而且我认为很重要一个机制，就是引进所谓公民参与的机制。那公民社会代表，如果你们认为你们跟司改会长期不合，但是就是不合才有一个监督的机制存在，甚至还有其他公民团体都在这里面。我们必须说，我们现在是已经到一个所谓大数据的时代了，很多的政府资料是开放在做研究，在做利用。那包括法院的判决是一样，所以我认为这个部分呢是非常重要。这个越是开放的政府，越是开放的法院，这个国家就会为越进步。那最后一点我要提到，我刚才讲说企业投资的问题，其实我最近在做研究，各位都知道，我们贪腐呢不是只有在政府部门，企业贪腐是非常严重的。所以这个部分是将来台湾要进一步改革整个国家政策的话，里面企业这部分，尤其是上市上柜公司的这些也都不是什么好人的。坦白讲，这个很多人里面来讲的话，他利用国家的资源，利用国家的补助，这是拿我们人民的纳税钱去给他补助，结果发生很多的问题。好，以上我补充到这里，谢谢各位。秘书是不是要告诉我们网友的意见？网友，对。不好意思啊，我看一下，是有一个匿名的网友，对，他说那个邱文聪老师刚刚有提到放判决书的这个建议，在虽然可以让法官的见解被呈现，网友也的确这样觉得，但是他也认为说现在现行判决书的撰写模式让人很难理解问题到底在哪里，然后很多民众也只看结果不看论述，但主要原因其实是因为论述太繁复了。这位网友觉得说大家还是会看论述，但是因为就是判决书的论述太繁复，可能就是民众会难以理解，甚至会有所误解，像刚刚吴清建老师提到的丁清案的判决书那样。那另外就是对于检察官的起诉不起诉，乃至于行政牵结的处分的理由啦、内容啦，从来都没有要公开。那所以对于检察官这部分的检视，好像就比较难以着手了。那这个是网友的意见，也提供大家参考，谢谢。接下来就从这个许副厅长开始，我们就照这个座位的顺序做第二轮的发言，好不好？一个人五分钟。好，那个我继续哈。首先我要先澄清一下哈，就是说刚有一位提到司法院哈要这个下架这个司法良官网，我想我们司法院所有的新闻稿也好，
所有的意见发表，所有的人讲的话，从来没有讲过这个话，那个是法务部的新闻稿。那我们写到比较那个字只有写说，本院强烈质疑此举妥当性而已哈。其实我们的态度，我们自己的法院制裁法院就有法官的资料啊，好，没有说不行啊，还有别的法院也都有啊。每个法院的那个院长啊，或是行政庭长，他们的资料也都会放在法院的首页上面哈。那这个东西其实我们从来都不会去抗拒哈。那现在政治法的规定，我们是觉得说，哎，到底要不要公布？我们要公布到什么样的程度？那很多人会觉得说，哎，也有人说了，按你们官方的官方版，我们不想看，我们要看的就是民间版公布的。为什么要看民间版？因为他们要的不是正确的资讯，他们要的是一个八卦的东西。好，如果我们官方公布，比如说以我来讲，我是觉得我像个透明人一样。好，你如果当过发言人的人，那一定是透明的。像我的司法阳光，我们自己有去看我跟我太太的资料。我还感谢司法阳光，把我写得那么好，对，好，因为我都只有功没有成，哈，那我太太也是都只有功没有成，哈。那我的意思就是说，你官方的资料出来一定是最正确的，但是正确就无味，无趣味，哈。但是哎，好，为什么司法阳光一开始大家会反弹？我们说，哎，妥当性有问题，我们只有说妥当性，但是法务部强烈要求啊，这是违法下架，因为它里面刚我们法官协会讲了，它有一些东西就可能会有误导之嫌，啊，那个东西其实就是留言的部分，我们讲原来有留言的设计跟那些漫画比较训练的，那你公开的过程东西，你的这个东西的时候，你的公开的手法跟你的公开的细节，就已经有可能显现出你公开的目的，你的目的是要干什么？好，那我想很多事情我们如果仔细去推敲他公开的细节、他的表现手法跟他公开的时间、跟他选择的对象，我想很多事情媒体上也都有讲啊，陈瑞检察官也有讲的哈。那我想我在这不赘述，但是我要强调就是说，我们司法院的态度一向是开放的。甚至我们长官都跟我们提到，哎，是不是从我们司法院这些啊、调办事法官、厅处长，啊、从我们开始做起，就先第一波公开，而且是赤裸裸的公开，好、啊，就我的部分，我是觉得没有必要赤裸裸，我已经拖到都连剩骨头都大家看得很清楚了，已经是像 X 光一样被照到一清二楚了，所以我是觉得说。以我们目前国内几个法院，他们都有公开法官的资料来看，好，我想我们司法院的态度是一向是非常的开放的。那为什么要多听多方的意见？因为，好，我们如果自己关起门来做，那个东西一定不是一般人民想要的东西。重要的是我们要怎么样公开哪些项目，听听看大家。那公开这个东西，我们是官方，我们的目的是什么？哦，你公布。你公开跟目的那个东西脉络要连结要清楚，那老百姓会觉得说你是完整公开，哎，可以被监督，可以被课责，那我们也可以从上面去在进法庭之前对这个法官有初步的了解，哎，你为什么可以审我这个智慧财产案件，你为什么可以这样审，你有什么专业知识，我们想我们司法院的规划是从这个地方去让老百姓在进法院之前不是只有看到法官的名字而已，而是更重要的是我信赖这个法院，啊，谢谢大家，时间到了。好，大家好。那个刚才有几位提到说这个司法院帮忙啊，那个检察官跟这个法官啊都很害怕、很恐惧，其实没有，我就像我一点都不恐惧。那我看到身边的同事根本没有人 care， 真的没有人 care， 谁 care？ 就是这个法官的上级机关，这个司法的主管的司法院，还有检察官的法务部，他们比较在意、啊、
他们比较在意，他们要帮检跟检察官的立场表达立场嘛。那个检察官协会跟法官协会也是一样，也是一样。即使你有是你在问男法官检察官无感，但都没有什么感觉，因为我从那个司法民主化的角度来看，从司法国民主权，司法本来就是人民的。刚才陈教授提到，这透明是司法透明是理所当然的嘛，所以根本没有人会被反对公开的。像我刚刚讲的那一句话，讲了15分钟那一句话，其实就是投不投诉的问题了。我们也反对公开啊，那本来就要公开的，本来就要透明嘛。就是你公开的范围如何，公开的范围如何，由谁来公开？有谁公开牵涉到公开的内容？它必须符合两个要件，因为涉及到各自法的问题，也涉及到政府资金公开法的问题，所以它涉及到的衡量，第一个要件就是你主观的要件，同意。我自己同意，你什么事情都全部都弄上去。我有几个儿子几个女儿都当然都无所谓，你自己同意就好。第二个就是客观的正确性跟客观的检验嘛。你要是如果这两个都符合，那当然公开的无所谓，就是你公开化来就确定了，就理所当然的。至于这个公开，因为是你自己同意的嘛，你就不必拿来衡量说你这个公开跟目的的达成是不是符合比例原则，就不必讨论了，因为都一切都是合法的。即使司法案说，现在我们将来要公开，他还是要讨论公开的范围啊。那讨论公开的范围，这个是这个相当重要的。我们就是，所以我们从个人的角度来看，因为刚才大家都在说法务部有新闻稿，所以有事改被撤掉。我没有了，我刚讲也没有说撤掉，我也说是妥不妥当的问题而已。我没说，我也没有要求他撤掉，因为那个。一有自己的例子哈，那个我在几年前啊，在大概是20年前应该，因为我在司法界服务30年哈，大概20年前哦，我在板桥当检察官的时候，当检察官那时候刚好从美国回来，那没有地方放，没有位置可以放，他就说啊，那暂时办执行。我们以前的办执行检察官跟侦查检察官的区分就是那个比较不会办案子的罗巴卡的给他办执行的比较能力比较强的来办侦查。刚回来没有位置啊，那你先办执行，我就办。就有个案子哈，那个判决确定案子就是受刑人他申请定执行险，申请定执行险那是刑法第50条。裁判确定权犯数罪，你必须定执行刑。比如说他一罪犯七个月，一罪犯8个月，那你定执行刑的结果，他不必关15个月，不必，他可能会把它变成10个月，就是会减轻了。结果那个申请状到地检署来了。我那个检察那时候办执行啊，底下有他不要20个书记官。事情工作非常忙，那个其中那个书记官的那个承办书记官哦，将那个被告的那个申请状放在抽屉里面，坑瓦不管坑挂米了，坑打包尾了。检察官怎么会知道？他要拿来给检察官批呀、啊？检察官批会说，这个要申请定执行险啊，那执行定执行险，那个申请书的立稿你要打一打，他都没有，你拿过来。结果案子后来这个受刑人他出狱，他连续关7个月，关8个月，关了15个月，足才放出去。他说我有事你定执行险啊，怎么的？他缠了10多年，一直到检察院申请，到最后法务部是给我寄申诫，啊那个书记官就被调到别的检察机关去了。像这类的惩戒情形，你说跟检察官的办案的能力或者操守其实没有什么关系，没什么关系。
啊，即使有关系啊，刚刚我们大法官讲的，你法官检察官，我时间到，我再给我三十秒了。你法官检察官哦，自己最了解哦，别人要怎么来监督你？是真的我自己最了解，你怎么来监督我了？我自己最了解。其实你我像我，即使被记过，即使你被人解了，我好办，我自为之啊。你当事人知道，当时知道你很闹，没办法，比较皮的法官检察官就这样子。所以到最后，刚才那个不知道邱老师还是提过这个检察机关也其实应该透明化。其实我觉得司改可以着力到这一点。你上网去看美国的那个被陪审团的起诉书啊，那个众议院的起诉书，你名字都写出来、啊，那像全世界上网全世界每个都看得到。那有什么起诉就起诉了，那公开了，那有什么名字打什么圈圈的，什么林圈圈的，那这个起诉啊，起诉书还给人家看，那有这回事。起诉书当然本来就应该公开嘛，那你说不起诉时候不应该公开吗？我在几天前写过篇文章，但是我放着一直不敢发表，因为跟现在的大家的理念差太多了。我自己这个不起诉处分是也应该公表，也应该公开。你领过假，领一个月领到十几万的薪水，你不起诉处分是写的好不好，都老百姓都不知道。这怎么对得起你们？对得起那份薪水？对得起人民？那当然，你公开了不起诉处分，当然是没有犯罪嘛。没有犯罪，你公开当事人名字要把它隐去，当事人隐去，那是理所当然的。名字就不要摆在这边，但是处分书本身还是要公开啊。这个就是我们陈廖讲的，陈廖讲的副社长所讲的，哎，克责嘛，跟你说嘛，我时间到了，不要讲这个，谢谢。好，那个千言万语哈，挑重要的讲。我当然同意说，其实千言万语这个东西哈，与其说它有造成什么伤害，不如说它激起了一些新仇旧恨，那某个程度上司改会是不小心踩到地雷，但是各位请注意，地雷本来就会爆炸 ，I was born this way。好，那所以你去骂说这个地雷为什么这么不公开，这么不透明，是其实是次要的，你要知道说为什么这边会有个地雷在这边。那我当然也同意说，你不能说因为资讯会被误用，就会拒绝公开资讯。我刚刚只是要讲说，其实我观察到的，我的同事的顾虑是这样。那这个顾虑当然是一个不正常的顾虑。如果像邱老师一样说，哦，人家讲你人权法官，你投诉那么多，一定会被人家公平。老师，你不知道人权法官现在是骂人的脏话吗？好，那这是正常吗？这不正常啊。啊，不正是因为这样，我们今天才会开这个座谈会吗？好，我不知道时间宝贵哈，我要讲几个重点了哈。一个说，像刚邱老师讲说，相互不信任的问题。确实这是一个很重要的问题，因为相互不信任让很多制度无法落实。比如说为什么法院无法贯彻无罪推定，因为在很久以前那个叫动员戡乱时期的时代，大家都爱收钱，收钱就会判无罪，没有收钱的人就要想尽办法判有罪，不然就要怀疑你。以前缓刑这个制度是缓刑跟再审一样，是一个永远不会开的，因为判缓刑人家要怀疑你为什么判缓刑，我说为什么不用关。我们没有经历过那个时代，但是我们是在训练所的时候，是那些法官教出来的，那边都已经把你教得好好的，弄了一个漂漂亮亮、干干净净的司法官，用两年时间让你忘掉在学校四年八年学的东西，非常的成功。好，那司法官往去勾起说法官、检察官害怕被肉搜、害怕被舆论攻审的恐惧，这恐惧是非常愚蠢的，但是它是非常真实。那这种恐惧反映的其实是说，其实媒体或者是舆论或是人民，他往往看不到司法真正的问题。有时候他对司法的印象还停留在说那个大家都在收钱的时代。你看不到真正的问题的时候，你就没有办法去形成一个充分的压力来推动改革。那反对改革的人，他就可以很轻易的说啊，反正你们都不懂。我看王金硕老师的文章在讲当年这个废这个落实这个分案。分案之前，落实按照法律法院组织法规定去落实
事务分配的时候，那个过程，像女太阳法官、张正清法官他们当时的努力，我觉得非常感动，感到流眼泪。之后觉得很流眼泪之后觉得很好笑，因为那个时代已经过去了。我有时候觉得说，有时候司法没有回应社会的需求，有时候社会其实不知道司法现在的问题，所以这个听起来有点傲慢，好像说哦，社会跟司法脱节是不是？不是，我的意思是说，有时候是社会要推着司法前进，有的时候是司法要拉着社会去前进。那这个司法跟社会的互动一定是双向的，绝对不会是片面的啦。那你们说，哎，人民会怀疑你，或人民会这个肉搜你或怎么样？问题是你是有权利的人啊。刚刚几位老师都讲到，有给你权利你不敢用，然后你说外界不懂你的用心，然后说这个是方便肉搜，霸凌司法官哦，这当然是一个，我刚说这是一个真实的顾虑，但是拜托不要停留在这个顾虑上面，我们要往前进。如果你只是停留在这边的话，有权利你不敢用，然后说大家都不了解你的话，这个叫做中二病啊。你自己有中二病，你就不要怪别人老是笑嘲笑你才来做法官。那我当然是希望说这个社会可以重建这个人民跟司法之间有一个基本的信任。什么叫基本的信任？你不要一进来就怀疑我有收钱，你不要一进来就怀疑说后面有政治黑手。如果这个最基本的信任没有建立起来的话，所有的改革都会变成上有政策下有对策，因为所有的改革，特别是诉讼制度的改革，到最后都是在我们手上落实。如果这个最基本的信任没有建立起来的话，所有事情都是假的。好，就像罗纳德·沃肯在最后他在这个 Is Democracy Possible Here 他最后讲一句话，他说，如果你不相信跟你相辩的人，辩论是没有意义的。什么意思？你要相信他讲的是实话，你要相信他有诚意解决问题。那怎么做？这个还有很多事情要做啊。那希望有机会可以跟大家一起努力，谢谢。我想一轮下来还有在座各位的发言，我想可能今天至少有一个共识，就是说这个司法机关司法制度的课程性这件事情是大家都肯定的。那在具体的做法上面，怎么样能够让从双方不信任，就是人民不信任司法，司法也担心人民误用，从这个困局当中能够走出来，是这个资讯公开要怎么公开，公开范围如何的一个最关键的一个地方。好，那我前一轮的发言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我遗漏了几点，那我就补充两个地方。第一个地方是说，我虽然说公务人员包括司法人员、法官跟检察官在内，他们在执行公务上面应该没有办法去主张个人的资讯隐私的保障，虽然我是这样讲，但是并不代表说我认为公务人员，所有的公务人员，同时也包括法官跟检察官，就不能够去主张个人的资讯的隐私保障，因为这个在里头牵涉到的非常多的问题，比如说法官他所使用的司法院所提供的 email 啊，那究竟司法院啊，或者说他自己的这个所属法院，可不可以去进行他的这个 email 的内容的一个检索哈，甚至是去阅读哈？那我想这个都还是应该是落在这个个人的法官他个人的一个资讯隐私的保障的一定的程度范围之内的哈。所以虽然我说他跟工作有关，或者他跟职务有关哈，可是他究竟由谁来收集哈？那他的收集的目的跟他之后可以使用的范围，可能都还是必须要在比较细致的讨论哈。包括说法官的出缺勤啊，那包括公务人员出缺勤，像我自己服务的单位是中央研究院哈，那我其实也是广义的公务员哈。所以当初大家很有兴趣想知道我的前同事黄国昌到底哪一天有没有去上班哈，这个就闹得非常大哈。所以其实有很多比较细致的，对于说公务人员他的个人资讯隐私，他的保障范围到底在哪里，这件事情是需要在比较细致的讨论的哈。那第二个我要补充的面向，其实刚好就是前面提出来那个网友的意见哈，就是我提到说在阳光网里头或许可以放判决哈，或许可以放，我前面没有讲到，就是刚刚这个李主任讲话也提到了哈，起诉书跟不起诉书现在都不公开，其实我认为那部分是应该要来加以公开的哈。那司改会可以做的是什么哈？其实就是去增加大家一般人民对于判决、法院判决或者说这起诉跟不起诉处分书的一个识读能力哈。
那现在有一个叫做一起读判决的这个，我听说 FB 上有这样的一个东西哈。那他把法院判决，包括前一阵子很轰动这个鼎鼎判决，他把它拆解开，然后就是一步一步来告诉大家说里面的内容是什么哈。那 RCA 的判决他们也做这样的事情哈，所以增加人民去解读啊判决到底讲了什么哈，而不是在这个一大堆几百页的这个文字当中迷失在里头，前面都是只是在摘述两造当事人的意见，就后面法院的意见其实只有短短 一小部分而已，大家不知道说原来是要这样来读啊。所以我想司法院也许就是公民团体可以来协助去建立整个司法制度的信任啊，双方的信任 的第一步、啊、可能可以来协助大家怎么样来增加这样的一个试读能力啊。所以公开这些东西只是第一步，后面还有很多事情需要做啊。那我就补充这两点，谢谢。那至少今天大家觉得说公开好像是必然，而且，这个协会庭长提到，就是目前很多法院事实上也已经做了公开了哈。那未来可能经过这次事件，他可能司法这边可能会做更大范围的公开哈，而且这个是肯定的哈。只是可能司法要考虑一个问题啦哈。如果说司法院全面建构了这个法官或者是法务部这边全面建构检察官的这个资讯哈，然后司改会的司法员工还不断的增进，我想今天这个会司改会回去一定会想办法去增进嘛哈。那如果放在网络上面，那我再说问各位就好了，你会选哪一个？你会选哪一个去看？我想大部分还是会选司法员工啦。为什么？我倒不觉得说这个是一种八卦心态，不觉得，而是它潜藏的是一个人民对司法的不信任。我觉得这个可能才是今天这个问题最大的原点啦、啊。哦，那这个原因很多啦，我们只有这样，我已经讲了2分钟，剩下3分钟了哈、哦，这个可能要讲一个礼拜哈、哦，所以我是觉得就是说，司法院哦，可能会需要想一下哈、哦，就是说刚才那个邱教授提到，就是说有那个一起读判决啊，但是我认为哦还是很难呐、啊，哦，那个鼎新的判决，我叫学生说要不要大家来读一下。哦，没有一个学生有兴趣耶。我说、哦、我是义务的，我不用收任何钱，我要浪费我中午的时间、下课的时间。他说老师，我还真的是没兴趣哦，还是拿来当安眠药比较有用哦。所以我是觉得哦，就是说哦，这个当然法学教育本身就要开始做改造了哦。我是觉得就是说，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司法院是不是考虑哦？就是我刚才讲的，真的考虑像鼎新的二审判决，我们用 live call 的方式嘛，对不对？不管，因为那个判决书写出来一定，你想一审就写了18万字，那我想二审我看惨了，对不对？他讲什么拼字数哎，哦，那个上诉书也写了141页，干什么东西啊？我们的司法院现在是写博硕士论文是不是啊？哦，我觉得这个很不满。那与其那个判决书，反正你到最后不管有罪有罪，大家也都看不懂啊。哦，那倒不如就是说，那干脆啦，至少你说要全面建制 live call 这不可能，但至少就是像鼎新案的那个第二审。司法院真的好好考虑一下，因为以现在的技术，这个很容易解决，成本也非常低哦。你搞花那么多4、5年的在那搞什么官场制，后来改名什么什么人民参与什么，那个老实讲都要很长的时间，要花很大的钱。老实讲，这个钱最省，而且这个东西建制出来，哎，虽然不一定大家会去看，但至少这么瞩目的案件，你放上去，有心的人不是有心的人哈、哦，大家就会想要去看嘛。对啊，那整个都换的话，那老实讲，倒是说，或许那个最后的结果，不管有罪无罪，判决写的再惨，大家有些人可能会想说，哎，这个不是恐龙判决哦，所以这个是我对，如果今天要有一个强，我对司法强烈建立，真的顶现在的二审判决就开放 live call， 这个不会花多少钱哦。那其次就是在开放 live call 的时候，刚才有提到留言的问题，有没有？哦，现在网络的时代，很多乡民网民喜欢留言。我跟各位讲，各位如果去上那个 code 美国那个 code TV 啊，它旁边有什么你知道吗？各位猜有什么？它上面有 Facebook、Line、Twitter 几个知名的社群网站，它上面全部都有。你可以利用你现有的那个网站开始在那边留言，就边审判我在边这边大家来乡民大家来讨论。我是认为有必要做到这样子啊。那一旦哦你做到这个程度，我敢讲啊，你全身已经脱光光了啦。哦，到底最后判决是怎么样？老实讲啊，我不能说大家会没有意见，但至少那个。说是恐龙法官的那个比例，我想一定会那个减低啦，吼、哦，所以这个是就法官的，我给司法院强烈的建议。那自然就是说检察官的问题，因为他侦查中涉及到侦查不公开的问题啊，哦，所以这个也很慢。但至少我也赞同前面几位讲的，至少那个起诉书，哦，不过不起诉书我倒觉得未必，但至少那个起诉书一定要公布啦，
哦，甚至呢，刚才呢有提到，就是说现在法庭上面，哦，过去司改的奴隶有放上法官的名字，对不对？我甚至认为说，为什么检察官的名字还到现在还是没有啊？哦，所以这个可能是呢，我这个你要透明阳光，我想不只是针对法官，检察官这个部分它不透明性更高了，哦，所以呢，这个我最后还是要讲的就是说，哦，就是说，在某种程度呢，把那个玻弄成玻璃，哦，那个只是一种怎么讲，一种一个象征的意义，哦，那有时候觉得那个象征没有，但是我是觉得有，所以我还蛮赞同这个台大法律学院，真的以后，我回去也要想一下，哦，不过我们都放在地下室，可能比较难透明，哦，所以我会这个建议，哦，每个人现在都要想办法走这一招，哦，借由外在的改革，慢慢内化的内在，哦，那我想我们今天这个或许啊，这个就业有很多的进步，哦。谢谢，我要讲的很多，但是时间有限，我尽量快。我觉得这个司改的浪头已经不是司改会了。司改浪头，我参与一些司改，这个前辈在我来看都已经有点保守了，所以已经到了永社跟陪审团协会了。当然司改会也是重要，所以在我来看，这个司法阳光法，阳光法是一个小 case， 所以我不会太关注它。真正的司改浪头是什么？以前司改会有参与的一二十年，我后来发现他们走了一条我认为还要盖在前部的路，他们走的一条是没有效力的路了。什么没有效力？以前要监督法官是在求神拜佛，拜一个英明法官，我觉得拜法官的这个模式要改变了，你要把法官产生的来源改变才有办法改变。现场的法官我们都拜托求神问佛说，你们要变成一个不收贿的英明的公平审判的法官，但是如果制度跟训练模式没有变，这样的训练 是一辈子的，是不会改变的。一个好的法官他可能相对好，一个会收贿的法官可能是几十年都在收贿，可能隔一个办公室你就不知道了。今天会来的法官，我想一定是好的法官，这没有问题，我们对你们会信赖，但是我们也会很多是不信赖的。以前我一开始执业的时候，我进法庭第一个看法官，我就要猜这个人会不会收钱。你知道以前我当律师的心态是这样吗？我进去法庭的心态就是先看看这个法官到底是收钱还是不收钱的，然后他在问案的过程是会不会暗示我要送钱还是不要，我是有恐惧的。后来我认为可能没有的，但是2010说那个五个法官被抓了，我整个信心又崩溃了。我本来以为说不收贿法官问题大概解决一大半的，没有想到一抓都是四五个，所以我们怎么信赖？坦白讲，我们还不敢信赖。那我认为要怎么改？所以为什么我2009年我开始推陪审团？我认为说拜法官的模式改变了，应该从产生的模式去整个改变。那最好的监督是什么？我认为是两个，不是司法阳光法而已的。一个是民选的法官啦，定期的改选才是最好的监督啦。另外一个是人民的参与，人民参与是分工合作的模式，也是一个最好的设计的监督。当然它不可能完美。另外我要讲刚刚讲的所这个行政法诉讼，我认为这要废掉，细节我不讲。侦查不公开，我办案的过程，记者就跟我讲，特侦组一直为他新闻修理那个被告。我认为一个记者不可信，我又求证的另外一个记者都是同样的答案，这个细节就不讲了。再来就是说，台湾的公开的观念真的不彻底，就像我刚刚提到的，美国的最高法院的辩论你上网就可以听得到，连地方法院、联邦地方法院我都听他们辩论的录音。我们现在竟然把法庭的录音连律师都禁止去 call， 我们在走倒退呢，我们是在走倒退呢。另外就是什么是最好的公开，我去听过了英国最高法院的辩论跟美国最高法院辩论，我非常感动，我终于了解什么叫公开。因为美国最高法院九个大法官，它形成的司法决策，它过程要两造辩论，还有法庭之有公益意见进来，然后九个大法官几乎都会提问，代表什么？司法决策的形成过程是要公开被检验看得到，这个才叫公开啦。我们连最高法院都不开庭了，你判决就崩出来，这叫什么？这叫做秘密审判。
我们当二十一世纪台湾还在走秘密审判，但是台湾的法律人有在叫这件事情吗？也不多。所以我明年民选法官、最高法院要公开辩论、开庭，甚至检察官没有上诉权，这一些我们都要来推的。如果要推，就玩真的。这个司法阳光法，在我来看是小骗子。时间到了，我其实还有很多可以讲的哈。那另外我要特别感谢今天的主持人，因为我十一年前跟那个蔡老师跟你见过一次面哈。这个过程，像以前我们在推律师的侦查中的这个无障碍的接见，其实像我在办扁案哦，我们都没有真正的辩论，为什么？都被录音了在场。后来是司智大法官的解释，让我们可以有，我们推了好多年改革都没有成功，是后面那个解释。我想大法官应该是琢磨这甚深了。我在参那你在当的那一届，应该是做的这个非常好的贡献，所以我要借这个机会跟你道谢哈。就是说，我们应该每个人都在自己的岗位上，让台湾的整个法治建设更进步啊。那当然做得好的，我们要鼓励你，给他感谢跟鼓励啊，感谢，谢谢。不敢当，那绝对不是一个人可以做到的，也都是要很多人一起努力，努力很久啊。我就从后面呢、这个郑律师提到的法庭录音不可以给当事人等等，这些还要去申请，或者是就说这个资讯都不公开，这一点我也很有意见啊。或许我现在可以揭露一个秘密，为什么我卸任之后我决定不回到大学？因为我当然知道大学的法律系是在干什么，而且非常清楚，而那是我要放弃。我这几年都办了模拟宪法法庭，大家也知道我们这个法庭就是公开的，主笔是谁都很清楚。那么我的意思其实很清楚，我如果要的话，我要办一个这样子的学校，法律系以后应该从实作当中来学。如果要做进一步的深造，这个法学的论述等等，在这里也可以办得到，那可以再进阶去办。我说不定借这个机会提出来，看这个社会有没有能力让我们来从头的开始改造法律，法律人的养成过程。就是如果有这样的学校，我希望能够办这样的学校啊。那我现在再从头讲几点。钱建荣法官的问题，应该我是非常上诉，这一点我不知道他有没有被很多非常上诉，这个我好像没听说。他的问题应该是他写太多释宪申请书，你知道他要申请释宪一定要停止审判，使得他的积案很多，也因此会影响到他的考绩，然后他的主要的问题在这个地方啊。那么第二点呢，我想说对于法官跟检察官，我必须说我这一次对于他们针对这个事件的表现，他们太歇斯底里了，请问你们的从容到哪里去？我们期待他们的不是他们很从容吗？那在这里我希望能够把这个话带回去，或许是苏法官也可以在法官论坛上面写，不要一提起司改会就咬牙切齿。法官咬牙切齿已经是不适当的，法官不应该有这样子的，不应该有这样，他们什么场面没见过，怎么可恶的人都见过，怎么那么容易就咬牙切齿啊？那这个是不妥当的，这是很失态的啊。那么对于法官跟检察官也是很没有自信。有自信的人当听到批评的时候，他一定会静下来先想想，是这样吗？一定是先反省看看啊，不是这样子反应的啊。应该把像司改会这些团体，其实他们都是在帮自己进步的。我在任内最欢迎不同意见，因为我的成长都是不同意见促成的。如果他们有不同意见，我就自己想自己对，然后就不会往前走。他的各种不管合理的不合理的、理性的不理性的指引，都让我去有时候更证明我自己是对的，有时候会让我去解释我自己没有注意到的一些细节。所以我
常常我在任内说过一句话，因为我们在我们的专业领域上对某些问题已经很久就觉得这是不对的，这要改的。那当碰到这样的案子的时候，就会很坚持自己的认知。那有一次就碰到这样一 个事情，一个大法官就说，这个在我们，因为他是属于另外一个领域，就已经都是认为这样。那我就跟他说了一句话，我说我来当大法官，我觉得最宝贵的经验是什么，就是发现专业上的盲点，发现自己专业上的盲点。我自认为我对刑事法可能研究很多了，可是有时候那些不是我这个专业的人讲一句话，让我觉得，诶，我怎么会没有想到，那也是有道理的，可以促成我们反省。当然那不见得表示我们就放弃自己的立场，但是可以让我们知道我们其实还有哪里可以修正，应该是这样的态度才对啊。把司改会当成朋友，这是我希望能够带给所有检察官跟法官的话啊。至于司改会呢，他们如果要下架的话，不是因为这样，是因为自己的作品太不好。我认为司改会要道歉的是这一点，他们要道歉的是，当我接到这个讯息，我的第一个结论就是，这些人实在太偷懒。他们说他们花很多时间，但是我认为这是很偷懒，这么偷懒就要创造业绩，啊，我认为实在太偷懒。然后呢，你们要想想，你们都是有很多人捐款来让你们做这些事情的，啊，官方去开个会都是用民脂民膏，对不对？都是纳税人的钱，你不可以虚应故事。那你们也是纳税人，在纳税之外还额外的节省下来把钱捐给你们，结果你们就做这样而已，你们也是该道歉的，但是是因为太偷懒，做得不够好，作品不好的关系。好，那至于说要追究啊，这个就是笑话了哈。然后追究他们，还有人建议说什么用什么救什么救济手段，然后到法院。请问如果这样是不是所有的法官都要回避啊？哦，这个真的是在人民面前闹笑话了，我会这样觉得啊。那难怪人民对我们的司法没有信赖啊，因为你们的表现是这个样子啊。啊，那么最后呢，我就讲到这个侦查不公开啊，我觉得一个很根本的问题，为什么有这个原则？这个原则是跟无罪推定连结的。为什么要不公开？就是你还没有证明他是有罪之前，你怎么可以让这个程序让别人对他已经有他可能是有罪的印象？可是我们的侦查不公开原则被连结成什么？被表演成什么？表演成是便利自己能够办案的，变成是这样的，所以才会有泄露啊、泄露给媒体等等不遵守，就是因为他们想着说，我侦查不公开就是保密，然后让我办案比较能够办的把这个案子办完，或者是抓到犯罪嫌疑人，这样的想法其实不是的。侦查不公开是应该跟无罪推定连结的，如果你跟无罪推定连结，那就不可能有这些台湾的怪现象这些发生了。那我在这段期间呢，因为这个事件呢，有人把，因为这里面有牵涉到评鉴的问题，司改会这样，就是对于某些评鉴也是失望，这好像也是原因之一。我反而是接到，不是律师方面传来的，有人给我看了一份决，就是评鉴的决议书，评鉴没通过的。那我看了之后，坦白说，我对于决议结论也很不以为然，让我想说，那我是不是应该来评鉴决议书？于是我就要请听副厅长回去传达这个讯息。如果我要评鉴，请问你们可以提供资讯吗？如果我申请资讯，你们会给吗？同样呢，我们知道的，像比方说很多死刑定验的案件资料都在这个高检署，他们也是不会公开的，要做学术研究也是不行，这也是没有道理的。我去问过法院，法院系统告诉我说他们没有正本，正本都在哪里哪里，他们无从，这根本也不是道理。什么叫做他们无从？你们也有银本啊，这个就是政府资讯公开的问题，你这种东西都不能有研究，那还去谈什么？那这些都是非常根本的，所以我才会说这个谢谢这个邱文腾老师提到这个政府资讯公开的这件事情。比方说我如果要评鉴所有的这个评鉴决议书，那么我要所有相关资料，一样反应录音等等等等，我要向谁去申请？我去申请拿得到吗？
司法院提供给我吗？这是一个很大的问号。那如果这一点都办不到，那怎么去评鉴？怎么去知道那个过程是怎么回事？像这些的问题都很多。那司法院如果愿意主动的去向各位方面搜寻意见的话，我不相信别人不能提供。但是呢，恐怕是司法院连去向怎么去搜寻意见都不知道。那你不知道的时候，人家看起来就是你没有诚意。哦，那法官都是很会念书的人，简单很会念书的人，很会念书的人就是知道如何用功嘛，如何用心嘛。可是为什么他们当法官或当检察官之后，他们就不知道什么叫做用心跟用功，怎么样去收取资讯？因为你要考上，一定要很会收集资料啊，会念啊才可以啊。结果呢，现在你说我不会收集资料，那别人当然会认为说你不是不会，你是不愿意。那我们希望，如果你不愿意，别人就没有办法信赖你，非常简单。所以请拿出诚意，就是这样。好，我很谢谢各位今在利用礼拜天早上这么珍贵的时间来这里，大家都很有热忱。那从今天这个会议结束，才是大家开始行动的时候。好。